台中后方甲东方的铁马道游客人是吵。租车业者预估，因为天气好加上年假长，来骑车的人是成长4成以上。棚坑内底对向脚踏车排队是排真长，规个铁马道拢袂顶袂动，甚至也有人无耐心、无想要等，直接骑反向，是真危险。尤其翕到这款的画面，一直讲这铁马道的人比国道也较多较塞。我们来这里竞速飙车，结果发现这里比国道还要塞。可以少一点人，多放一点有管制这样子。这是台中的后方铁马道也高东方脚踏车热龙。年假期间来真侪游客，尤其是初三、初四这2天，脚踏车道一度塞甲袂得过。棚坑内底车速根本是降到0，出现人车大塌的情形，也因为人车伤多，违规状况也真多。双黄线超车，他们那个反向超车也有真侪骑过双黄线。也有其他民众惊一个，当地业者讲，今年年假时间较长，加上天气真好，有真侪民众出佚佗，租车业绩有比平常时增加大约1半。也来沿途除了有真侪翕相的景点，也有真侪民众骑到一半，会停落来买饮料，也是物件吃，也造成这个塞车的情形。在石冈水坝，出入口那边呢，那边是最塞。那因为那边有那个摊贩区，人家会下来买东西。应该是在下午的时段哈，它的人潮是比较多的，所以第一个就是说，可能就是要留意看是不是要避开，管理单位要一起来控制这整个的秩序啊，包括在特定比较容易有秩序比较不好或者比较拥挤的路段啊，是不是能有人可以出来维护这个秩序？学者建议，除了民众家己调整这旅游的时间，市府也会使甲业者伫假期人较侪时阵，研究适当的租车数量，也是总量管制，才有法度来维护这个旅游的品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